由张东健、刘成龙、高根韶联手主演的电影《七年之夜》，26日晚间举办了 VIP 试映会。除了主角们现身为电影造势之外，允儿、敏豪、郑智等人都到场助阵。允儿身穿深蓝西装外套搭配黑洋装，露出一双白细长腿。而最近恋爱 ING 的秀智，今晚的穿着展现了她小女人的成熟韵味，美得让人挪不开眼睛。身为主角张东健的贤内助高素荣，一身黑皮大衣出席力挺老公的新作品。齐大义、柳甄这对演艺圈模范夫妻档，晚间也勾手亮相试映会，为电影增添星光。